是本届北京国际电影节国际评委会主席李耀的最新的作品《烽火芳菲》，让我们欢迎导演比利奥斯特、制片人孙豪联合出品方高鹏阳，主演刘亦菲、艾米尔·赫斯基、余尚群、文森特·杨赫、李沧松、巩汉林、金珠、巩天阔。剧本的一部作品，他率领七个国家的优秀电影人前期完成，这是一部史诗级的电影，也是西方绅士的创作。李立导演用行动诠释了一部好电影的创作制作历程。这部电影呢，是一段真实的历史事件改编，虽然影片发生在战火纷飞的年代，但是这部影片却揭示了一段真实的、惊人的、残酷的历史真相，也向我们传递了一份中国人上善若水、大爱无界的情怀。我们看到巩汉林先生和他的儿子巩飞一起，包括金珠女士哈，一家三口一起出演了这部影片，我们也非常期待啊，他们在这部影片当中的合作。当然，余尚群，我们也期待着在当年的梅兰芳之后，能为我们再次创造一个新的历史。